重要的小事。小事很難過，因為他的貓咪不見了。他遇見一位牛仔，牛仔問他為什麼這麼難過。我的貓咪不見了。唉，我更慘，我的帽子、鎖匙圈和馬兒全都不見了。小事繼續往前走，他在路上遇見烏鴉小姐。唉，你這不算什麼，我的鼻梁被打斷，鞋子裏還卡着小石頭。悲傷的小事往前走了更遠一點。唉，原來如此，你為貓咪哭泣，而我呢？我的國家沒了，因為它早已被吞噬。小事為它感到難過，覺得自己好渺小。我已經好久好久沒吃東西，肚子餓扁了，連腳後跟都覺得餓。商人建議他養一隻新貓咪吧，我這裡有10隻讓你選。船長穿着方方的大衣，有着派不上用場的武器和沉重的責任。他說：我還有更重要的事情得處理。老太太彎下腰，小不點，怎麼啦？小事回答：我有一隻貓咪。老太太點點頭，睡着了。於是小事繼續往前走，他撞到了風向標。還有更重要的事呢，這裡有剝削、船難、荒機，那裡有車禍、疾病、創傷，還有龍捲風、過敏源、糧食危機、高壓電塔、污染、瘟疫、死亡。說得沒錯，小事自言自語。不過他還是因為貓咪不見而感到傷心。因紐特人看着他，小事縮起脖子。天氣很冷。小狗來了，你為什麼這麼難過？小狗問。沒什麼，唉，真的沒什麼。沒什麼嗎？小狗堅持追問。對呀，我的確很難過，因為我的貓咪不見了。它很野蠻，也很兇猛，但是只要我一呼喚，它就會走過來。我懂，小狗說。可是還有更重要的事，小事說。也許吧，小狗說。再跟我說一次貓咪的事。我們來說說關於你和貓咪的故事，一個既野蠻又兇猛的美妙故事。完。